给孩子买了今年爆火这个赛车闯关大冒险，我做饭的时候再也不用给他看动画片了，既能培养孩子专注力、观察力，还能锻炼手眼脑协调。它是模拟仿真的方向盘操作，撞到障碍物就会停下来，还能做早教呢，有音乐、古诗和。这小孩可喜欢玩了，不管是男生女生都特别喜欢玩。那么棒！第二关了，已经我感觉就是比搁家里面玩手机要强多了。我感觉玩这个就是可以锻炼他的就是手眼协调能力。它这个上面还有故事，还有就是我们大路上一些安全的知识。你看现在讲的就是大路上一些安全的知识，就可以听的。还是带这个车钥匙的，如果这个车钥匙不开的话，它这个车是开不走的。你看你拧一下，它就这个就开了，所以说它这个车就能开走了，就跟真的一样。还是有音乐的，摁这个中间这个键，就这个车就跑了。然后它这两边是带这种转向灯的，你看直接摁下是转向灯。还有这个是你看扭车，这是加声音、减声音的。你看这个就特别的全，啥都有。咱买一个这回家，还能让小孩少看电子产品。它这个下面可以看一下，还带这个4个吸盘，就是放在哪就特别的稳固，它不摇晃。还是一个充电，可以买一个放家里面，让小孩玩一玩，然后找乐趣。反正男生女生都可以玩，关键价格也划算，姐妹们可以放心拍。又在偷偷的玩孩子的赛车玩具了，有了它谁还玩手机呀？一不小心就没法通关了，锻炼孩子的专注力也很不错。玩赛车的同时还可以学古诗、听故事，了解交通百科知识，可以鸣喇叭，还有双闪，这也太逼真了。汽车笛声可切换赛车、警车、救护车全都有，音量大小可调节，还可以播放不同的音乐。一边玩游戏一边学知识，真的很不错，大宝宝小宝宝都喜欢。给你家孩子也安排上吧，我想全家人都会爱上它。嘿嘿。闯关模式小朋友可爱玩了，陶嘟嘟家的一款赛车模拟游戏机，它是通过模拟驾驶培养孩子的一个反应力、脑力，还有一个动手能力，左右转向灯按键，还有各种音乐、各种声效。古诗模式、咏鹅、骆宾归故事模式、百科全书，它的背面还配有4个小吸盘，可以稳稳的吸在桌面上。它里面还有不同的赛道供你去挑选，你给自己的小朋友准备上一个，真的超级来玩。1到12岁的孩子就能来玩，还有古诗故事。在玩的期间是赛车主题，中间这么一开，小汽车有快的跟慢的，它的底部有吸盘有挂钩，把它吸在墙面上，挂在墙上都能玩。收到手把电池安装，直接去第一关往前去开，有音乐有速度有2档，快的跟慢的，发挥孩子的临场反应能力，提高他的学习能力，还能提高他的专注力。玩充电只需要把电池一整颗拿出来，完全不占地方，而且给你升级是500毫安，就这么简单，你直接对接就 OK 了。大号版本全长43厘米，整整高度厚度达到这么大一个的哦。你只要保持好你的这个匀速往前去开，保持好你的这个方向，然后往前去走，能够触摸到这个方向盘的，有看到了吗？然后怎么去玩的呢？中间我来切个远景给你看得比较清楚一点，中间的这个方向盘的按键按下去，立体的方向盘，然后它的外观呢，其实做出来它是一个赛车跑车的一个主题，小朋友就喜欢玩这种，给你做一个真实的。第一关有听到了吗？听到了，它有说出来它的声音，有播报出它的关数。第一关就是能闯关啦，所以它最高是能闯到200关，不要碰到前方的小汽车，你就能一直闯到200关，也就是说不要撞到障碍物啦。锻炼孩子的专注力也很不错。玩赛车的同时还可以学古诗、听故事，了解交通。给你家孩子也安排上吧，我想全家人都会爱上它。嘿嘿。百科知识，可以鸣喇叭，还有双闪，这也太逼真了。汽车又在偷偷的玩孩子的赛车玩具了，有了它谁还玩手机呀？一不小心就没法通关了。笛声可切换赛车、警车、救护车全都有。